近日，李小璐晒出和女儿一起拍摄的写真，母女俩甜蜜对视亲吻，十分温馨。李小璐晒出的照片中，她和甜心穿着白色母女装，两人温情对视，还大玩亲亲，洋溢着满满的爱意。网友纷纷为母女俩点赞。甜心跟妈妈在一起时是小女神，李小璐眼里满满的都是爱，